拢甲咱三甲比，上帝带领咱。拄我感谢你牧师所要讲，我特别用一个地方讲背后的手，叫做诗篇，这个诗篇127篇，对耶稣起应的，甲牧师今日所要讲，有一点回应，回应，再感谢上帝啦，然后我咧准备我唔知，其实我唔知我伊到底是内容啦，内容到伊要唱什么诗歌，无顺然后讲这礼拜拄我要唱的，甲你讲的，你佫有一点配合，感谢上帝咱真欢喜看到智慧，智慧带伊的影仔，2个月尾伫咱中间上帝保守，咱拍鼓啊，欢迎啦，智慧。咱中间有新的人伫咱中间迄个科技子咱拍鼓啊，欢迎科技子咱真欢喜啊，看到伊啦伊逐礼拜，其实伊转来足爱来咱遮足爱来咱遮我有甲伊咧联络，伊是真意爱到咱的教会，望上帝保守伊，因为我90几岁，甲美心姊嘛是共款。我讲会当应该来会当用迄个轮椅安尼来较方便，因为伊拢90几岁，只是咱知圣经讲永壮到80，已经超过80，我用上帝保守啦咱大家同心，大家不变，同心大家来祈祷。我感谢你，你搁留我的活着，我感谢你。你有这个稳定福气，来参与伫你的性格，来服侍你，主我甲你感谢。今仔日我接受那个一遍来到你的面前，也互你的罗卜所要讲甲听，拢背面了你的。然后我哋要用心力甲信心来敬拜上你。一开始来先甲你感谢，拢上过最后顺道命来求，阿免。咱今日牧师特别叫做诗篇127篇，咱大家做伙来思考背后的手，背后的手。咱知影，无真正，拄到过。咱上古一句话讲一个成功的查甫人背后一定有一个伟大的查某人。这个人无论是妈妈，就是做太太。相信伊对咱的帮助是大，这是一句充满智慧的话。就是讲，咱伫生活中间，所以当去体会所累积的智慧。这个人，伊会当咱讲上古讲这句话，一有一个人伊讲出这句话，应该伊是伊的生活中所体会、所累积迄种的智慧，伊才会当讲出这个有智慧的话。以色列的生活中间，伊在不断地思考，到底伊的帮站到底是什么？伊伫遐咧思考，昨日我甲前面咧，我咧讲伊诗篇127篇，我看那几127篇个那几诗篇第一篇安怎讲？为你心思要我如何，才有福气。伊要一条树栽伫溪边。才有时结果子，伊的脚也无打去，伊所做落去一直行通。这是也免背，你若咧读圣经，你若大概读，自然你就记入面顶。牧师常安尼讲，那以色列人因不断咧思考，所以诗篇第一篇嘛咧甲咱讲，为你心思要我，一定爱心思要我。昨日咱有看查斯蒂迪，你若无看，你会叫我搁看一下。伊昨日伊说咧讲的一篇，查斯蒂迪咧讲起，伊嘛是咧讲伊靠上帝，我靠上帝。伊所以咧，伊也讲到箴言有无？箴言啊，伫你一切所行顶面拢爱认定伊有无？伊要指示你头前，
哦。我知伊早起所咧讲的，伫咧前面第3章，哦，就是讲你爱专心第3章第5节，讲你爱专心倚靠耶和华，莫倚靠家己的聪明，伫你一切所行的顶面拢爱认定伊，伊要指示你的路，要指示你的路。就咱会早起，你看查斯蒂所咧讲的吼，甲咱牧师今日所要讲。甲咱圣歌队所要唱的诗，拢有符合的所在。意思就是讲，莫倚靠家己。我嘛甲青年讲，你即摆考试考了，无你将来你要读倒一个大学，就是你读大学了，毕业，你所要行的路，所要行的路，我上帝来替你立你甲安排，你敢是上界考去？以色列人的生活的状态，而且咱看一个民族，有伊的民族，最要紧的，迄个问题，是咱今日受到上帝的祝福，受到上帝的保守。你看伊只小小一个民族，咱是有缘无受，走不去，有无？伊有缘存在，伊不断，以色列人因生活中不断伫遐咧受，到底伊的帮助到底是？伊咧想讲，因除了因家己以外，伫因的背后有一个力量咧帮助。所以，以色列人甲上帝伫生活中，你若看圣经，你会注意下看，拢有一种的甲上帝做伙生活的一种的对话，也是讲咱看圣经人了解，因所有的倚靠是对耶和华的。所以你若常看到诗篇的作者，就是圣经内底所咧写，拢伊的倚靠拢对耶和华的。所以今日牧师要借着诗篇107篇，用背后手来三个做伙来思想，这个力量，这个力量。好一点，圣经咱看到圣经来讲，人的一切若无上帝，就空空着活。昨天我嘛甲青年讲，伊要起厝，对诗篇甲青年伫遐分享，伊要做啥物若无上帝。你所计划、你所做拢空空，所以伫诗篇107篇开始提，咱所做一切拢爱有耶和华的参与。咱可能咱讲耶和华有无？咱看到这耶和华这个字眼，有的人可能伫咧听到你的过程的中间，奇怪，有人写耶和华，有人写上帝，这种感觉咧讲一个。创造宇宙万物的主宰上帝，耶和华是以色列百姓伊个上帝另外一个名叫做耶和华，耶和华，另外一个名称名所以咱就爱我想咱基督徒当然咧讲耶和华是咧讲上帝所以牧师伫遐佫特别佫甲咱讲，所以咱所做一切，拢了有上帝，有耶和华的参与。但是咱所做一切代志，拢来倚靠上帝帮助甲祝福。咱来建立家庭，一个家庭来做一个地，因为这种要紧。咱今日要建立一个家庭，是对新婚的夫妇开始，敢是总是望袂起，迄个精神上的公义是，你是起做什么款的公义的对面？咱定来看到夫妇安尼结婚了。我听伊讲无偌久啦，无偌久，有个人结婚了无偌久啊，听伊讲，过好久。问题点伫什么所在？建立家庭，迄个新老夫开始，迄个精神的根基到底是？你若看伊的背景就了解。虽然咧伫教会，所以青年昨日我甲伊咧上课，我你是安怎来教会？人咧青年人透早去咧佚佗的，有无？烧酒去咧佚佗，要做啥物？无就伫咧厝还搁咧困。你来教会要创啥？牧师来讲，你来教会读上帝话，要互你得到智慧。礼拜了，有无？过来一礼拜中间，上帝互你智慧，要安怎去念理，要安怎去做作，要安怎去做，上帝拢会甲你带咱去传。
上帝拢会支持你。早起查斯蒂伊所咧讲的内底嘛是共款。上帝插付伫这中间，上帝拢会替你念你，上帝替你安排。上界可靠，查斯蒂讲伊家己的。我有一届伊要买车，伊想我要买车，因为看了安尼感觉足满意，按说我买，但是无啥平安。迄个sales，讲，这车你看到介意袂歹，你就甲决定甲买，结果伊无买，伊上帝念你甲安排上界好。后来到几年到的。有一个，弟姊妹也是中一架车个。问我牧师你买车，你要买什么车？买什么款？这有可能你甲问啦。得到这个一张机票，就是这个人出钱替伊买，上界水的车，上界赞的车。他实际讲，伊嘛是伫去当阵，伊看好足好介意，伊嘛会当买。总是上帝念你甲安排，超过伊所会当想。伊是咧讲伊家己的经验，讲遵守上帝，上帝安怎替伊念你上界可靠，上界好。因为你有感觉无说咧讲这你可能无啥会上。我今日我咧做啥物，我就照我家己的意思，照我家己的样，但是靠出去上帝无法。我要甲你讲，我再去甲青年讲，对你出事。你即摆是好似你到后来你所有你的一生的中间当然啦，拢伫上帝掌握。所以你靠上帝行这条路，敢非常好过。我虽然提醒你，有真个人袂当明白这个代志。你爱记哩，定定祈求，所以这罗马书讲啦，爱祈求上帝以后的指示，善良讲以后的指示，有无？你莫靠你家己，你绝对要完全顺从，真正顺从、谦卑顺从上帝面前，上帝替你念你上界考虑会是啥物？你可能就了解我变成知影上帝意思，变成知影。那先你甲你讲啊，别人知影，早起你有看电视，为上帝的话，我讲你上帝的话，圣经上帝的话，有当时啊透过几条背景无相，这个圣经在对你咧看，无说要甲你教，有咧甲你教就讲啦，你咧看圣经的时候，上帝咧甲你讲。你读圣经的时候，所以你定要有一个读圣经的习惯，帮无读，一世人拢无咧读圣经。牧师来讲，牧师来讲，你要有家己的圣经，你唔通不读圣经。咱做一个基督徒无读圣经，等于你无体，你知哦？你甲其他的非基督徒有啥物无？牧师要甲你讲，要甲你发讲，到底你甲其他的非基督徒有啥物不一样？你一定要读圣经。圣经是上帝的话，我要想伊，有无咱定要食饭，人我是靠食米，是靠上帝嘴所吹出，这是重要紧。你一定要相信，你一定要相信这个，上帝才会当念你，你家己都无相信，上帝要咱念你。有他史蒂跟你讲早起伊讲迄个是讲勇气。要去做的勇气，人拢无迄个勇气通去做。伊讲就讲人欠迄个勇气，比如你十分之个方面。我对啊，我昨日无啊，我十分之，我甲你去做我就拢无迄个勇气，看到迄个勇气，才去查实际咱伊地方内底是咧讲迄个什么款的勇气方面。你无迄个勇气来信上帝。上帝对你的迄个 promise， 对你的应允，你无迄个勇气来上，安尼别人去对上帝。你就会晓建立对上帝迄个勇气，像我做传到遮啦。牧师要甲你讲啊，我做传到就是10分之，我哋讲一定爱10分之，刷落去，你一定爱将这个所有的这，你其他的迄拢无存在啦，弟兄们。应该南部有一个
到这，来我遐，来我遐，伊甲我问起，伊甲我出来，咱是安怎生活？伊意思我告诉你是安怎？对，后来让我教育，超过所想，你也袂当想象。伊讲，伊袂当想象，讲啊，你伫咧台北北部遮呢？哦，当然，伊来看我，迄是伫咧南部真大间的教会，伊是咧徛伫咧真大间的教会。当然，咱这人所想象的，甲上帝所以咧无共。可能你会想讲啊，可能伊头方面我无啦，我像我若生活就创啥物，我拢会晓伫台北帮想象，台北逐项拢安尼哦，比如当然有诶物件是生活中有诶物件是好，但是有诶物件是你爱看你生活中安怎去念你去安怎去找，有诶人足浪费，对不对？啊，有诶人伊会晓讲，哎，你安怎去生活中去收入上来？啊，伊是无囡仔诶，我嘛无想，伊竟然伊家己无囡仔咧甲我讲这，伊无囡仔讲。啊！你要安怎生活？我也无说讲，啊，家己都无囡仔，无囡仔看伊要安怎生活，啊！伊一直拢比啊，伊搁安尼搁讲袂当生活，我就袂当想象啊。哦 ，OK。啊，袂记上帝念你，因我上帝伫圣经内底嘛有讲，有无？这个基甸有无吼？基甸迄个故事有无？啊！你要派几万的要去对位的，要去对迄个你会对得几万人啊！你要安怎？上帝讲啊！你这还阁伤济人，伤济，到尾啊，该靠剩偌济300个人，有无？300个人对几万人啊，甲一个甲拍倒，你想看卖？上帝念你，所以咱有人牧师来讲，你所想象中啊，10分之我哪有这东西？我都点无偌济啊！我就点无偌济，我讲我就10分之1，我上帝，也无够啊！迄个勇气，你无相信上帝对你的 promise 应允，上帝绝对袂互你好啦，坎坷。圣经比较咱会曾经说讲，人的一切在不上帝就坎着。但是啊，你无上帝啊，无需要甲你讲，你注意家己，你的生活中啊，你无上帝的时阵，啊啦，你到尾啊拢敢若了伫别项啊，你无互上帝，你无互上帝的时阵，你到尾啊拢开伫别项，拢了伫别项，上帝拢甲你摕倒转来。无需要甲你讲，你经验看卖哦，你无互上帝，上帝拢甲你摕倒转来，上帝拢甲你偷摕倒转来。我甲你讲，你唔知影咧，其实你无互上帝。你嘛无存啊 ，OK， 咱讲到这来，所以新婚的夫妇，你的精神的根基到底是？有人起坐伫什么？牧师常安尼讲，新婚夫妇我通常拢爱甲伊勉励有无？上帝咧甲牧师咧甲政府的中间，拢甲伊讲，甚至进前来就甲伊讲。我讲啊，要挂灯、挂彩、要挂啥？我会记较早伫咧庄家讲，就爱搁挂这，就爱搁挂迄个挂灯。反正我讲，你挂这就是要安怎修路用用？啊，这物件保你的婚姻啊，毋是？啊，无你要，大家若要结婚拢挂较济安尼，啊，你的婚姻是会如何嘛？毋是迄个物件咧保全你的婚姻嘛？迄是足简单的事故，咱做基督徒的人，强调你的智慧忘袂记，对不对？你如果挂较低，啊，甲拔掉，来你世俗人讲啦，有无？即甲你砍掉的，甲你拔掉的，甲你空起来，互你走袂去，敢有影？我走2箍骹，对不对？毋是安尼啦，毋是迄个物件咧，人的婚姻的根基到底是啥物？所以牧师想让伫遮讲，精神的根基是你去思考，也去思考。私人伫即个所谓指出，建立家庭的根基是耶和华上帝，是对耶和华的信靠。但是因为你忘记，咱做基督徒人，你一定爱相信这。你忘记你来听道理，你还搁当咩安尼？牧师你咧讲的，你一定爱确信这。
因为你定然无确实无入实你个内底，所以人若要建立要维持家庭的时阵，若无用上帝甲信仰来做根基，你睇死就会足济，你注意甲看。你若无用上帝甲信仰做根基，那即个家庭就是只是沙土的顶面，敢是拄到大风有无？甲一个就倒坏去。大风大雨，你就甲伊淹倒去。啊，其实牧师伫咧牧会经验中间，甲伫咧接触咱的足个世俗的中间，发现的问题，真正是圣经所咧讲。所以你爱会晓听上帝的话，互你得到智慧，大概智慧。管你经过偌尼济上济计划啦，用偌好的建材来起造，有无？用上好的伊落去的，哦，起迄个伊落去的。但是你无拍好根基，我拄来迄青年讲，你若无咧读圣经哦，你定要有带家己的圣经来。即礼拜我咧甲伊上课啦，伊两个拢有提圣经啦。望你会当有家己的圣经，你若无拍好的根基，一切辛苦无啥物利。虽然迄个厝起啊足大，啊虽然安尼。装啊足富丽堂皇，哇！食水装啊装啊，有装潢哦，带伫内底人搁较有影，敢是安尼？因为你无根基，无甲迄个根基拍好，怎一个都绝对倒。你无根基的厝，随时拢会啦，有迄个倒坏危机嘛。这是足简单的思考，敢是？但是家庭下，咱的国家社会也是安尼。最近咱发现伫咱台湾的，有一个闽南语抄袭。啊，你敢若看迄电视咧报道，即摆这时代咧，这时代咧资讯啊，大家都毋是空的，也毋是空的，讲你有可能讲啊，迄个路遐大，啊拄好到遐拄好无去。叫咧世界上到都毋是空的，也是空的，大家说你凊彩讲的，大家凊彩。咱知有人咧讲啊，开始咧讲，所以咱。圣经就甲你讲，你爱老实，莫讲白贼喎。白贼一直白贼，一直用白贼要来压甲白贼啦。你讲到尾就是家己死，对不对？白贼讲白贼开始，一直白贼。你甲想看嘛？这国家社会，你啊这国家领导者，大家拢讲白贼，啊你想看嘛？所以美国的总统还是讲伫外国总统，伊若咧讲白贼，你着叫掠着，绝对很多，有无？迄个美国什么案啊，水门啊，什么案咧，绝对很多，家己死一，家己搁去用去种叫的，你也可能讲，啊，搁伫遐咧嬉皮笑脸。牧师讲实在，咱要有公义的心嘛，对就是对。最主要是啊，你甲看，你还阁有囡仔，你将来你囡仔要去做兵，你家己，那安尼无代志哦，你个囡仔去做兵，大家有要惊死，对不对？吵也无代志，吵你死你嘛无代志。大家话要惊死啊，就不是讲啊，就家长大家带去等，还是啥物？无公义的社会，无公义的你家己，那是你，迄个囡仔是你的囝，你家己想啊。所以咱一定要有迄个公义的心，还有迄个，迄个对迄个实在，你著讲出来就好。影大就实在摕出来就好啊。逐项代志拢是足清楚，敢毋是？可能啊，感觉讲，咱的百姓，有当时啊，咱的百姓，咱的社会变啊到今仔日。我会记我较早咧做兵嘛，讲其实我咧做戒严的时阵，伊进前咧做兵嘛无即摆安尼。我记做关禁闭有无吼？你若做兵的人咧，关禁闭入去就是咧休困啦。讲什么禁闭，搁咧甲你吵，较早阮无安尼，嘛无讲，迄老屋啊，迄士官长啊，阮迄老屋士官长啊，嘛无遐尼残酷的，你敢知影？迄士官长啊，伊是，我伫咧金门啦吼，迄士官长啊做士官长啊，大家拢是老屋啊，迄做士官长啊，但伊足疼兵啊，伊有人足疼兵啊，你知无？啊，有人伊是讲你搞怪，你这人搞怪，要找你啊，单挑决斗。我较早阮做壮甲兵，阮
阮逐人拢配一支迄个手枪，你知哦？手枪啦。哦，阮这中教兵，阮逐人拢有一支手枪啊，4-5手枪。哦，啊，阮捌听历史是啥啊？迄老伙啊，来做兵咧收臭费啊，你知道无？伊就招你单挑，招你单挑，举枪就招你单挑。迄老伙啊，伊是听兵啊，爱你的兵啊，啊，即摆才是听着讲，士官长会共抄啊，咧抄袭啊，不可思议啊！这是要世界？哎，因为你想啊，若无人死，若无人伊就死，这代志无人知。这当时拢有伊的意思。牺牲生命，这个人牺牲生命，所以咱讲伊咱有一大群的人伫咧支援。哦，啊，这是你想看觅，这是咱的囝。啊，即届马街便宜的迄个议长要交接，迄个时拄啊，陈水扁总统伊接触，啊，特别邀请伊来致辞。啊，陈水扁就照着法国的总统话讲啊，人民的声音就是上帝的声音，伊就讲安尼，讲人的声音就是上帝的声音。哦，望咱每一任的总统，拢会当听到人民的声音。哦，当然，咱大家己有听人民的声音，无咱就唔知。不过，胡主爱讲，望咱每一任的总统，无论你是啥物人咧接触，咱每一任的总统拢会当听人民的声音，拢会当真正接触福音。咱今台湾哦，包括有真个做迄个军官的人，有真个伫军中的人，应该有足个基督徒才对啦，应该有啦。哦，啊所以真正接触福音，遵守上帝旨意，然后啦，厝内人是由我起做，就起做伊的人就空工着，兄弟若毋是由我固守，就固守的人空工敬敬。伊早起晚困，食落落所得到的饭，啊，也是空工。基本是这个所，咱会使去读的一段圣经台，并不是要爱人对工作伫遐啦，太妈都咱拢免做啥物是安尼，因为无论是旧约还是新约，拢伫遐教示人，你必须要温开工作。哦，对创世纪开始有，你就爱落落食落落所得到。所以这段经文遐人啊，人为着物质上的问题，伫遐来烦恼。哦，人为着物质上的问题，伫遐来烦恼。还是讲为着满足你家己的需要来努力。哦，这个是看免人爱遵守上帝旨意，我靠上帝帮助来努力做工。就伫咱现实的生活中间，有足多人拢要我靠人的帮助。我听伊讲，最近这个代志有哦，这个士官长啊，就是咧用跋筊，用什么啊拢去交代这做军官的人，莫怪伊的势力遮大，有啊，大家拢受着伊交代啊，你也唔敢讲话啊，遐日子会麻烦。人拢要靠人的帮助，但事实上，就诗篇60篇11节所讲的话。人的帮助是空空，你看诗篇60篇第1节、11节，讲人的帮助是空空。人咧讲啊，靠山倒，靠海啊，海水就干。意思讲无啥物款的帮助。人伫世间的挖靠只是暂时的，不是永远的保障啦。来，请问，所以才去甲亲人讲。无论你伫是倒一个，你将来拢甲上帝，你脱离不了上帝。因上帝是收拾你的上帝，帮助你的上帝，是你的倚靠的上帝。哦，那上古有一句话讲打茶入来爽。咱讲打茶入来爽，你来爽，你就要个打茶入去，迄叫做多此一举，有无？哦，多此一举，就讲你山的内底有足个树木嘛，对不对？啊，你要煮饭啊，要起厝啊，有无？拢会当伫遐厝台就好啊！你免搁去为城内搁去加迄木材搁运上山顶啊！
所以这种的情形，有人去外国咧旅游咧拼命咧采购，那等来台湾了，发现讲啊，原来民众拢写啊，拢写啦，买对台湾，伊去外国买一寡物件，等来拢买对台湾。啊，佮开钱个啦，佮伫你国内佮加几啊倍，敢是安尼？多此一举，敢是安尼？啊，只会，其实上大主要就是你的成本。啊，你甲佮你吹嘘，上帝原谅咱时常忽略上帝的主权，咱时常无自觉伫遐咧迷信人的力量。只会，牧师最近我有甲你讲迄本，迄个天堂甲地狱的启示，迄本册写的，迄本册内底佮耶稣有甲讲，人拢无要找伊，拢干那要去找问东问西啦，有无？啊，圣经甲你讲啊，伫生命记你注意看，上帝最忌讳咧，你去问东问西啊，拢无要靠伊啊，干那要去问东问西，拢去迷信人的力量。你看咱伫说，你捌去迄个倒厝无？看去迄个夜市啊，是讲倒厝迄个台北市的迄个地下室有吼？你注意下看，有一个所在拢，咱最近哦，你注意下看，或者是易经啦，你讲易经啦，啊若遐敖，伊家己就家己透过迄个家己伊也使当面咧滴咚咚，啊，家己手尾，啊，搁有伫个即个。我伫个即个店面咧有叫做或者啥物，或者我写讲或者伊是就是讲，拢足神秘的迄个物件。啊，咱人足趣味的，人拢看到迄个拢足爱去摸索，啊，足爱去种样。啊，伫你身躯边有即个上帝，就甲你讲啊，啊，你讲反正你讲无要找即个真坏上帝，你拢爱去接触遐有诶无啊？你爱听遐个人咧甲你讲的啊，甲你讲啊，非啊你就讲车底安尼一个种人奇怪，足奇怪。咱信耶稣，咱去上帝啊，拍袂记。你只有靠上帝，只有上帝是你的帮助。你若是讲我甲有当甲咱同工，就是甲咱的兄弟姊妹咧讲，啊，若这拜吼，这拜你甲我拜啊，佫会甲你，伊即个讲，你若无甲拜，会甲你安怎吼？啊，你拜这就是假神，就垃圾神。啊，无你讲，啊，我无甲拜伊，要甲我安怎？啊，你家用你家己的头壳思考就好啊。啊，这就是乱七八糟，这是啥物神？咱的上帝是安怎？听咱，无论你话安怎，伊上帝永远听你，就像你的老爸共款，敢是啊？咱的父母共款。无你做老歹，你的父母永远是听你的，敢是安尼？这是咱咧说咧敬拜真爱的上帝，敢是？这尔简单的思考，有啥物咧拢？你是伫你的身躯边所会记哩，我靠上帝，所以上帝帮咱一定临到着咱。咱若我靠上帝，上帝帮咱你就明白，只要你谦卑顺从伫上帝面前，尽你的本分做工，咱将一切交到给上帝，上帝绝对要看好。机会，这是牧师今日你甲讲到足要紧重要的，互咱的思考。第二，理论，本来咱对这段圣经上帝所修饰的三业，而这所在强调是修饰，是你拥有的迄个观念。牧师要来讲，你的观念啊，吼，早起我甲请人讲，你的观念要正确，伫旧约的经济体制内底，就一些人伊对耶和华所得到的三业内心是啥物？地，你地英文的地业啦，你讲民数记，你登去甲看啦，伊时间就话，你登去甲民数记23章53节，你登去甲限民数记23章53节，伊是咧讲伊地，上帝所守合地拢是上帝所守，这个地互伊会当伫耶和华的国度内底啊生存，会当享受平安，会当确保一席之地，总是若无理路。啊，这个地啊，你就会失去哦。或者你看圣经，你若无理路，这个地业就失去。安怎讲？你啊行为民数记，咱头前讲民数记27章啊，26章，你怎啊看民数记27章时间的关系，你家己记啊，啊等于家己现。
未所以了，亲像第8节到11节安怎讲？你着爱甲以色列人安尼讲。人若死了，伊无囝，就爱甲伊的产业归予伊的查某囝；若无查某囝，就爱将伊的产业归予伊的兄弟。伊若无兄弟，就爱将伊的产业归予老爸兄弟。佮若无咧，哦，伊的若是无咧，伊的老爸若无兄弟，就爱将伊的产业互伊族群的中间上界亲属、上界亲的亲属，伊就安尼得到必得为业。因为你看看几啊千年前哦。你看，这是不是上帝所定定的律例？讲啊，这要做以色列人的律例甲典章。其实伫咱的生活中无，咱的历史、咱的背景拢差不多拢是安尼有无？你若无，你若无兄弟啊，无兄弟啊，哦，就你生若无迄个兄弟，就你的查某囝；你若无讲无查某囝，就你的亲族，无就你的兄弟。所以你要看圣经内底几啊千年前就甲咱讲，你要照这个律例定，照妖我所发如摩西。这就是安尼啊。所以要好的，有无？好的，甚至是产业为上帝的意义。好的，有无？伊的子孙啊，是迄个是产业啊，产业是安啦？是你应该是伫圣经的背景里讲，你只不过。这产业拢是安啦，上帝所收束互你，不是你本来你应该有的。所以咱了解圣经的背景，咱就主题，咱来思考。上古讲啊，有子万事，无论伫世界倒一个角落拢安尼。做父母的，咱无将家己的查某囝、家己的囝儿当作是宝贵，所以疼命惜命，对不对？这是诗人为什么讲要我所属的、收束的产业？所以当以色列人伊进入迦南地了，要我属迄个地绝对永远徛起的产业。只不过以色列人并无将土地，因知影土地是上帝收束互伊。安怎讲？就我昨日我也像你讲，你死你敢你土地敢缀你去啊？无啊，你一竿嘛得袂着。你的土地你也无法度缀你去啊。顶礼拜我有讲啊，有无？足啊趁钱，到尾迄金啊，伊甲迄金啊，伊人都破病要翘桥足可惜，迄金啊，你是不是通缀我去天堂？甲迄金啊讲有无？顶礼拜我讲的，是安尼。因知影土地是上帝收束的，所以建立一个国度的根基，因的积分只是关家里。所以就像以色列人看查某囝、囝儿都完全是上帝所收束。你是咧显明上帝伊的主爱礼物，上帝互你的收束你的礼物你。所以根据犹太历史所咧讲，每一人做囝儿的查某囝的人，拢有三个父母，后一个就是上帝，第二个就是老爸，第三个就是老母。每一人咱都有三个老爸，上帝、老爸、老母。所以每一个父母拢爱明白。子女，咱的子女并不是咱家己私有的、私有的财产。这种观念你应该知影。所以你看美国人、外国人，伊足清楚，伊生囡仔细细，拢伊家己去，家己独立去，家己去，对不对？迄不是伊的财产，有无？伊家己拢要，就家己。咱台湾人不是啊，伊囡仔拢家己做伙，家己袂出咱你的财产，你袂使，是安尼。嘛袂记，你的观念一定要改。子女是你的财产，但是上帝所收束来的产业。但是咱一定要学习阿伯拉罕，迄以撒想象，将咱的囝儿，将咱的查某囝，迄利后我的制度来改变。咱每一个父母啊，疼惜子女的心拢是共款，勤勤俭俭，省吃俭用。有勤勤俭将地位上介好的，互伊，互你囝儿、查某囝，互伊学习大种的才能，敢是，互伊食上好的、穿上好的，但是是咪？我说要问咱，你是毋是将咱的一生上介宝贝也互因的？就是咱的信仰，而且咱的信仰，敢是？你有将上好的互因无？上咱大家每礼拜拢带咱的子女，带来到教会，但是安尼敢有教养？安尼敢有教养？
每一工拢爱食饭，人要不要去做大项代志，对不对？有人敢有人食一工休，阮人家无啊？身体粮食你爱准时食，准时去食，但是你的精神的粮食，你就爱安怎？你袂使甲废掉，敢是同款的意思。咱的信用对你人，尤是咱来讲，是亲像空气甲生命款，逐时刻一时一刻，咱拢袂当欠过。有一寡教会总会所推行的新眼光，读经来起造家庭共同的信仰。最近你看 Facebook 嘛有咧讲。咱总会啊，是讲某一个教会就讲，你用个感受咧，用个信仰观读经，来咧起造家庭共同的信仰，哦。等，圣经天中见，牧师话咱圣经天中见，毋是咧讲，你即摆咧天中见，毋是咧讲啊，这当然对啊，对啦。但是姊妹，牧师要甲你讲，要甲你提醒，互你读圣经天中见的目的是要创啥？要添这个。这周报后壁面每一礼拜拢短短啊，要创啥物？就要叫你读圣经啦。啊，姊妹，最主要是你爱读圣经啦，别安尼一本圣经啦，啊，干那现答案啦，干那找答案啦，啊，你也无读啦，毋是啦。天中这个目的就是叫你读圣经，有无？迄天中这头前都有写圣经，你倒去到倒去，对不对？就是叫你读，你要读上帝的话，所以嘛，咱大家伫万民教这大家通过来起造咱的信仰，互上帝成做咱生命的主，互上帝成做咱家来主，来救。无上帝家庭，无上帝国家，无上帝社会，所以来讲是知的。哦，你注意甲看，一个国家拢无上帝，拢无啊，拢也看像。啊！即个所拄着，即我这政府官拢无一人，咱个拢无半个信上帝安尼，拢惊哦。所以茫袂记的，教会嘛共款。安尼教会若无掠上帝做中心，安尼教会就要坠落，甚至毁坏。因为安尼，第4世纪的神学家奥古斯丁，伊写诗篇127篇歌啦，是上帝对教会敬畏的诗。有机会，咱来知影。教会并不是一个组织，也不是一种事业，来机会。教会并不是一个组织，也不是一种事业。安尼教会是用上帝旨意做的根基所起造，所以咱绝对袂当只干用教会收入，就是用你所谓增加来论断咱的教会增长。我袂记，你的观念一定要改变，来机会。搁较袂当用礼拜出席的人数偌济来看教会反应，你看有足侪安尼好，其实讲安尼足侪，其实，伫迄个牧师咧讲，迄个启示内底讲，讲有足侪人去伫遐化约青年啊，讲伫遐化约，都毋知圣经咧讲啥，干那伫遐缀人化约啦，哈利路亚，感谢主，阿拉主。我根本圣经摕起来，问讲圣经内底上帝个伊讲毋知啊，人嘛毋知，啊，这人伫遐咧话说安尼，但是姊妹，咱的教会增长，咱袂当用礼拜出看教会问题，就是教会是毋是增长，是决定伫什么所在。牧师要来讲，你要有正确的观念，教会信徒你是毋是有坚定的信仰？我感觉咱的会友咧接触哦，哦。我知影伊的信仰的根基，伊的信仰有咧增加无？我拢会感觉到。我甲伊5当久来，我甲伊做伙咧接触，我感觉哦，伊的信仰坚持足者，就是伊有坚定的信仰，有遵守上帝旨意，甚至连甲大家角落为着福音来做好的见证也无。咱的兄弟姊妹几讲啦，拢会当安尼，有坚定的信仰，遵守上帝旨意，为着福音来做见证。这是一个增长，更较大力量的增长。咱一定爱记住，后啊，上帝是咱的帮助，是咱的瓦cụ，忘袂记。牧师今日重要嘅重点，结论是咱生命啦，背后的树。咱今参加记得，非常，你帮助我，只要你是我的瓦cụ干嘛？你帮助我，我哋想去将阮所宝贝，阮
挖靠你，是吧？是我，是你是真做我的亏了才放人家挖靠。我若要将这个来互阮的行行顺顺，就是放人我。安尼感谢基督，拢上过最后所祈祷名来求，阿免。